好，谢谢 Ronnie，有听到我声音吗？好，嗨，大家好，我是小班，然后我是 Disfactory 农地违章工厂回报行动这个很长的网站的算产品经理。那基本上这个专案是要做什么呢？就是台湾目前政府知道记录在册就有约5万多家的违章工厂，在台湾国土计划的分类里面，如果是农地的话就不能盖工厂。那农地盖工厂会发生什么事情？就是举例来说，它的消防设备不合格，它并没有符合政府排放物的污染等等，所以像这个是农地违章工厂大火，然后结果里面的化学的污染就污染到附近的农田，所以等于附近农田种出来米都不能吃了。那这次来提案的合作对象是地球公民基金会，他们其实是在去年7月，快一年了，就是10个月前第一次来到 Dream Big Hackathon，想提出他们想要一个方便大家更容易回报这些违章工厂的一个东西，那上面不知道什么东西，因为他们都就是用 Google 表单，然后觉得 Google 表单很困难，所以大概讲一下他们最后我们厘清出来不知道做什么。首先，我们想要做一个可以让大家很快在违章工厂现场可以拍照、上传资料，而且可以匿名，因为如果你是当地人，你举报的话，可能你举报的对象是你六移工的学生之类的，就是大家地方上的关系都很近。然后县市政府里面也有他们的人，那所以这些匿名举报的人就可以透过地球公民基金会来统一的做资料汇诊，然后一次跟政府举报。那一个人举报政府可能不理你，但如果我们同时有100件举报，就可以对政府施压。这是当初他们想要来做提案的一个方法。那有点复杂，我们直接来看 demo，就是最后开发出来上线的东西。它跑不动，这是一个 never live demo 的概念。哦，有。所以首先，它不是一个 app，它其实是一个网页。你进去之后可以定位到你在哪里，然后你可以选择白色的地方是农地可以回报的范围，那就选择这个地点，我们就会收到经纬度，然后你再新增工厂的照片，然后这个是随便拍的，然后你选择这张照片之后，就上传，你可以留下你联络资讯，也可以不用。然后我们会希望你可以补充一下工厂外面有什么名称啦，或者是你是不是可以判断这个工厂其实是做皮革，或者是你不知道就选其他，或是你有什么其他资讯，比如说它有很多的噪音、有气味等等。按送出之后，地图上就会新增这个点。那同时，已经别人新增的点，其他使用者看到资料不符合的话，也可以去回报。那这个是我们的网址 disfactory 点 tw，有兴趣的人可以扫右边的 QR code 一起加入这个回报的行动。全台湾有5万多家，你其实蛮容易就会遇到违章工厂的。好，那但今天主要来讲的是我作为一个 PM 在这样的专案里面到底做了什么事情。其实专案算蛮难的，因为这个是 Bupa 开放跨界量表，这是大概在我忘记有2016还2014年，两位蛮活跃且资深的 GNP 参与者 ET Blue 跟 IPA 他们整理出来什么样的 project 适合来 G0V 跟 GNP 提案起合作，越零越多的，越靠近零的 project 是越适合的。那我把我这个就刚刚你们前面看到的产品，用他们这个模组分析出来，你可以看我们完全没有零，我们非常需要死线必达。我们需要多人跨界，我们需要完全客制化，然后此生必达的原因是我们一定要在政府公布新的工厂福利、工厂辅导管理办法的时候上线，这样这时候记者会出去才会有最大的曝光度，所以 deadline 是死的，这没有办法改。所以我们到底怎么办呢？就是之前另外一群社群的朋友，又有在一个在有组织与无组织之间，就开源社群跟 NGO 怎么合作。所以我现在没有比较好的答案，但是作为产品经理，我希望尽量在一个开源社群，大家做事很 happy，就是你下班来贡献，你有做点事情，但又不是像在上班被操得像条狗。但是 NGO 希望实现想要做到事情，我们还可以做到。所以我刚刚大概整理一下我们的 workflow，他们从7月开始提案。前面花了大概2、3个月都是在组建团队，就是 NGO 一开始来的时候并不知道设计师可以干嘛，前端跟后端工程师差别是什么，什么东西是 wireframe，所以我是9月加入，然后到10月
我们才有足够资深的工程师进来确定我们整个技术架构，然后目标12月要做 MVP 的使用者测试。那我们有分阶段测试，先做比如说3到5个使用者测试，然后再做熟悉的环团，然后到三月就是记者会，一定要就是一定要 hard launch 的那一天，算是 beta 吧。然后到5月我们还在优化 UI， 然后到6月下一个 milestone， 目前还没有做完 milestone 是刚刚给大家看的 demo， 是一般使用者回报的，但是回报的东西，地球公民基金会要把它变成公文，他们要管理每一份公文。寄到哪个政府单位，然后政府单位的回应是什么，然后我们还要再把这些回应再放回我们的网站上，让大家知道说你检举这张工厂，然后我们也跟政府说了，那政府现在决定要拆了，这样才会建立一个循环，让大家觉得他的举报是有用的。所以其实时间拖的也蛮久的，就是其实已经快要一年了，然后目前成果是这样。那我有几个重点，现在我只剩2分钟，想要跟大家分享，就是作为一个产品经理，其实我花最少的时间在做产品，我花第一个最多的时间是在做社群，因为这些人既然没有拿钱，他们是我们开发的主力，要怎么让他们可以留下来，让他们开心，让他们玩到他们想要玩的技术，让他们觉得他们参加这个 GDP 的专案是有意义的，他们愿意每个礼拜三来一起开发。我们算蛮好的，就是每个礼拜三几乎都还是有将近10个人来，然后最近一个月甚至因为国外的台湾人都被 lock down 在家里，实在是太无聊了，所以就变实体线上加跨国。然后左边这些名单是所有帮助过我们的人，那我们也有做 retrospective 的 meeting 去看大家为什么会来，好玩练功，觉得是开源，然后口味，或是很多人也是第一次做这样比较大型或者是真的要很跨界的专案。那第二个部分是我真的讲太慢，培力，就是我花了很多时间在做 NGO 培力。第一个是逼他们用数位协作工具，现在地球公民基金会的伙伴已经可以上 GitHub 上开 bug issue 了，或是开他们要的 feature。然后第二个是去解释一个产品开发流程，什么是敏捷开发，怎么做使用者测试，前端跟后端的工程师到底他们的功能在哪，不一样。但第三个最后我想推的是开源协作的精神，就是开源社群该怎么做，我们在这个有死线的状态下怎么样可以把开源做到最好，然后让开源社群更多人可以加入。再来呢，再来是倡议，就是倡议我就比较没有管，因为这次合作经验很好的地方是我们彼此相信，地球公民基金会相信我们会把技术做好，网站坏了我们会修好，我们相信他们会负责出文宣，去跟政府施压，会去开记者会，然后上媒体报道。那这目前这只是4月有报道跟他们出的一些社群的文宣。最后呢，产品目前才刚上线，那目前是上线一个月累积的回报84，然后2个月应该已经回报200件，但我们希望这个数量可以更多，可以再把界面设计的更好，让更多人可以更方便的回报，然后有更多的件数可以跟政府施压，说比如说跟台中市政府说，你看看彰化市政府我们回报20件，他们处理15件，然后台中市政府你可能我们回报10件，你只处理1件，用这样子去跟不同地方政府施压，达到希望我们希望减少违章工厂继续新建或是拆除比较高污染违章工厂的目的。所以呢，今天是一个很 roughly 突然觉得想要跟大家分享的部分。那我觉得我自己还在学习，然后刚刚那些内容我正在写一篇文章，就大家有兴趣可以来讨论，然后我也希望可以听到更多不一样 GDP 专案的人来说，大家是怎么做专案管理，或者是大家怎么，这叫称之为欢乐但又有死线的开发这样。然后最后请大家，如果你要去可能有违章工厂的地方，去 disfactory.tw 帮我们一起回报违章工厂，谢谢大家。